讲到即马有袂少人拢咧怨恨讲伊的薪水真低，劳动部是表示，若是按照经济合作发展组织的标准，伫咧咱台湾，若是领无到3万1的，应该就会当算是薪水低。这全国大概是有120万人是领到这款的。若是也那行政院长杜英泰是表示，伊拍算后礼拜就来开会讨论，看要来安怎解决台湾薪水低问题。 目前一直去台湾计薪水，加做少年人心中的痛，到底收入偌济算计薪水？劳动部长胡培山指出，依照经济合作甲发展组织 （OECD） 的定义，计薪水当中，比总薪水中位数2/3较低，就是计薪水。那照这标准，伫台湾。 薪水比3万1较低，就是计薪水。推估全台差不多120万人，薪水是比3万1较低，是毋是正做政府认证的计薪水引起讨论？行政长杜英泰讲，17召开的经济发展委员会第2摆会议，各方对薪水的算法的看法也无共识。国际间对于用经常性薪资或者是总薪资的中位数来计算，在这个部分，在昨天讨论当中还没有共识。我要求的是，昨天的议题是如何要提升薪资，是提升的方法，而不是这些讨论的方式。行政强调，重点是要找出提悬薪水的方法。相信下礼拜会阁开经发会，提悬薪水讨论具体方法。人力银行业者分析，台湾就业市场薪水行情确实是出现关键失衡。亲像外销型的电子业、半导体业，薪水是正涨，比类似型产业因为提供服务正共款，竞争激烈，无明显获利。 地数相对薪水都较低，像餐饮、修旅业啊、量贩业啦，以及这个文教业、补教业这些，其实它的薪资结构是比外销导向的这些科技业制造来的低哦。主要原因还是就是说，可能企业这个开的家数比较多，竞争比较激烈的情况下，其实获利的状况并没有明显的高一些哦。政府不应该一直去补助这些企业，让它。 去享受这些低的成本，政府帮我成本压低一点。那虽然我的产品品质没那么好，我的利润比较低，但是我整个加起来，我其实还是有利可图。问题是这样的厂商，他有没有能力去付出高的薪水去雇佣员工？没有办法嘛。经济学者认为，政府应该停止补贴企业和厂商升级转型，提升竞争力，负担应该有的成本，应创造更客观的获利，加深生态员工。 未来政府若明确定义出计薪水，互有能力劳工应选择去别的公司，互企业应警觉，爱提供一定的薪水留住人才，也是正向的循环。记者综合报道。